好好好，来来吧，您见谅啊！我就跟我后家我记住，您看我们哥俩完美的组合，特别配合好啊！来，俺们前一棵葡萄树，后仨字儿有点浪，这就晃了，有点浪啊！我让你唱后仨字儿，你站台上就真唱后仨字儿啊！你看这位演员，你看看，你说你是你让我，主要我唱，您叫后仨字儿，我一点错没有。阿门前一棵葡萄树，这句话你得唱葡萄树，知道吧？大家好，老师从业中医男科30余年，帮助了数千名海内外华人朋友通过中药调理重回男性雄风。如果你也存在房事时间短、勃起无力、硬度差、中途疲软、肾虚、前列腺炎等问题，现在就加中医老师微信574-993-200，纯中药，一人一方，治根治本，帮助你持续坚挺20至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，彻底告别快男软男。记住微信574-993-200。